相亲相到兄弟姐姐。哎姐，这不巧了吗？哎，你别走姐，来都来了，咱走个流程呗。不是姐，这长时间还没人要呢。咱俩不是彼此吗？你不是一直相亲，也不没有结果吗？我这当初不听了你的教诲吗？告我上学先别找，那样感情不稳定，毕业了再找，那样才能白头偕老。那你这不还是没有结果吗？上学那会儿四大选肯定能选对，实力也好，人好，就能选对了。我听说你家吹笛姐，要不咱俩凑合凑合，咱俩这好处也是自根自底儿，你说是不？我比你大六岁，我就不耽误你的大好前途了。我不嫌弃，女大三抱金砖，我这找你，这不相当于抱两块金砖的吗？是，我毕竟是你哥的姐姐，兔子还不吃窝边草呢。了了，姐，我就是只懒兔子。我真没想到你叛逆期这么长。那我也没有提你单身时间长啊。看你家里怎么泡我呀？那也不是不行，反正。你看我这么活，说呗，我俩本来就好哥们儿，咱俩在一块儿，那不亲上加亲了吗？你说，我真跟你以后吧，咱俩就多联系联系，感情这个东西，日久才能生情呢，你说是不？哎，再说吧。哎姐，咱来都来了，要不咱一块儿吃个饭去啊？吃饭你请客。那必须的呀，完事儿咱俩再喝点呗。不是，你这东西也不纯呐，你是不是想花更多呀？哪能呢姐，咱俩就小酌一下，咱再说挺长时间没见面了，沟通沟通感情呗，咱俩行，跟我接触不，我就跟你喝多了。哎，你要这么说咱俩就死吧死吧啊。行，你